是在地新闻继续来到云林虎尾这个高雄，火量够大出，但是因为欠工，请无工人他采收，佮今日浪费这品质均赞的火量够，所以房租是贵起，以市价半价，一斤二十块，开放予民众家己来买。讲有袂少是安尼，拢规家总动员，大汉带细汉，大家来买这个火量够。第一次有那种火龙果制裁的这个经验。民众来到桂枝行，也甲刀将一粒一粒的火龙果甲夹落来，体验做食人的趣味。要一斤多嘞。红公公的火龙果看起来真巴甜，民众伫咧桂枝行内底弄来弄去，捡出心目中上满意的火龙果。这个所在是云林虎尾一个火龙果行，因为蔗人雨水少，今年桂枝生了特别好。伫咧市场每斤会当卖到40块。杭州农村比欢喜要收成，也唔够说等到这个问题。现在的工人不好请，对，请不到人，然后再加上就是说，现在价格又不好，所以那干脆就是说让民众来体验一下这个乐趣。桂枝行内底满满火龙果，无钱得来采收，嘛是妥协。杭州决定头一摆开放部分的行区，让民众来采收，每斤跟那市场介绍的一半，20块。今年开放的效果非常的好，对，每一天都200-300个人客人来这里制裁。桂枝农的心血嘛，算是无乌有去，真济民众规家伙仔做伙来体验满桂枝的趣味。现场各招待现切的火龙果，甲上青现解果汁。好好喝哦，很天然的味道哎，真的很棒。业者认为，这期的采收已经无利润，通讲会当回本，就算袂歹呀。剩下无采收完的部分，因会甲记者最后的收尾。Hello， 我是叶明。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，开启小铃铛。